寂寞的歌手，听一下，听一下。他是寂寞的歌手，他是寂寞的歌手。曾经有个寂寞的歌手，他有许多的想法，他有许多的理想和梦想，而最快乐的是可以站在舞台上。他认识了许多朋友，对音乐有兴趣，那时怀抱着满腹的热情。他那时并不知道那些朋友会一个个离去，最后只剩下他自己。不知道是哪里出了问题，究竟是大环境还是不努力？为什么这么简单就可以放弃？他想破了头也找不到原因，于是他更想要去证明，走的这条路是很有意义，写歌是活着最好的证据。他一直觉得那是真的。寂寞的歌手曾经感到失落，也曾盲目追求该停留或继续走。关于之后那结果，只有自己去接受。是否这条路会有尽头？那现在算什么？也许会有答案，在多年以后。说你是不是真的要妥协？说你是不是真的要改变？梦想和现实要站在哪一边？生活的压力和生命的尊严，似乎找不到一个平衡点。他以为只要好好做音乐就可以赚到钱，他以为，但是他很多的以为却都事与愿违。那滋味如人饮水一般的自行体会。也许他们说的对，偶尔上也就怎样，但他的心里却开始挣扎，迷失了方向，甚至怀疑自己是不是在欺骗自己。他不知道热情怎么会不再燃烧？他不知道这一切还重不重要？那些烦恼，多年以后回头看竟是如此无聊。当时他不知道，寂寞的歌手曾经感到失落，也曾盲目追求该停留或继续走。关于之后那结果，只有自己去接受。是否这条路会有尽头？那现在算什么？也许会有答案，在多年以后。多年以后，这个歌手已不怎么寂寞，他找了工作，反而获得了更多。为了生活，面对了现实，关于写歌却从没停止。他发现当初的热情又燃烧一次，如今有更多想完成的事，打算用文字记录下他的这一辈子。现在正式开始，他很认真，动机也很单纯，趁着青春还没走到尾声，应该要对自己负起责任。是否上要画台面上？其实做个 underground 又何妨？这么想反而挣脱了包袱，抛开了束缚，他感到更轻松更舒服。多年以后，他依旧会在这条路。寂寞的歌手曾经感到失落，也曾盲目追求该停留或继续走。关于之后那结果，只有自己去接受。是否这条路会有尽头？那现在算什么？也许会有答案，在多年以后。寂寞的歌手曾经感到失落，也曾盲目追求该停留或继续走。关于之后那结果，只有自己去接受。是否这条路会有尽头？那现在我又算什么？也许会有答案，在多年以后。寂寞的歌手曾经感到失落，也曾盲目追求该停留或继续走。关于之后那结果，只有自己去接受。是否这条路会有尽头？那现在算什么？也许会有答